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福氣來咧，我係 Rita 阿 T。喺今日節目當中，我介紹當道好書本大家好，書嘅種類有前多。咁講每種書呢，都當有豐富嘅內容哦。咁看你下爸爸媽媽當地下派定成日呢做親子閱讀美好，學搞啲推行晨讀10分鐘美好。無論用白嘢，你做大嘢呢，無論你嘅涉獵乜嘅字形，你都會透過書本，透過當道溫習哦。你希望嘅就係同大家落到兒童文學嘅神奇嘅世界當中。今日來到節目當中了解非常有名、非常有當到作品嘅先生係林世英先生，你細細來分享嘅。先生你好，大家好，老大家問好一下。大家好，我是阿林君。先生講大家好，我係阿賢姑，我同大家介紹一下，因為先生嘅爸爸媽媽係廣東冇演員錯嘛，係唔過細時節冇帶啲客家狀係。因為我小的時候那個是住在眷村，我爸爸當軍人嘛，久久回來一次，所以眷村裡面都是講國語，所以我雖然是客家人，但是不會講客家話，很慚愧。嗰呢先生嘅作品底度，做得看得到客家嘅聲音哦，嗬。我想先生即個因為生活環境嘅關係啊，對客家話就會談嘅講法，全部談嘅識，不過較冇機會來講。我係知道當時先人講生活嘅經驗嗬，喺電影嘅作品當中看得到。像日本不可思議先生故事集，底度就有阿小姑。哇！阿小姑就係底度嘅主人翁就錯嘅，你係阿賢姑，我有一個阿小姑呢。因為我小的時候就是我外婆叫我二哥，我二哥的小名叫阿孝嘛，孝順的孝，然後我外婆叫他就叫阿哈姑，阿哈姑。但他們教我們倒是沒有加那個鼓的音，但是我印象就很深刻，阿哈鼓，阿哈鼓。那後來就發現客家人常常在稱呼男生小名的尾音會加一個鼓，就好像很調皮、很可愛，然後精氣神很足的感覺。所以我在寫這本書的時候呢，我就想，我是這個客家人，不會講客家話。太慚愧了，那就讓這個主人公是一個帶點客家的那個血統吧，所以我就讓他取一個小名叫做阿孝姑，阿孝姑，但是那個孝是笑容的笑，不是孝順的孝。對。先生係知道看你嘅書嗬，充滿了想象力。可能講本身也看嘅書，也講睇你沒做得來看嗬，它就充滿很多的趣味性，想象力是無限的哈。我哋看一下嘅時節，係唔係你對家講，因為有個鼓就有客家嘅韻味咩？各位呀，阿小姑底度，佢真其實係一個傳奇人物，因為佢又係人，同樣又係海島嘅生活哈，它是一半的人類，一半的海裡的這個動物嘛，哈。故所安呢，看起來這個海拉雅族，佢係海拉雅族嘅人物，係咪表示講你對客家沒有安呢奇幻的想象，有的認識又有的冇認識。因為我在寫這本書是要寫一個不可思議的先生的不可思議的那個成長過程。那在設定的時候，我就設定他父親是一個神話的民族，媽媽呢可能就是一個客家人，這樣就是一般人，所以他是一個半人半神的一個混合體。所以他一出生呢，就有很多不可思議的事情啊，像小朋友一般出生，不管你好人壞人、聰明的笨的，一哭就是哇。但是他不是，這個阿哈古他一出生，他的聲音是很奇怪，滿月之前每一天的聲音都不一樣，都是不同動物的聲音，大家都覺得好奇怪。後來很久以後才發現，原來他在滿月之前，把動物在地球上的演化史整個就喊了一遍，哭了一遍。所以他是從海裡的動物的聲音到爬蟲類的聲音，到那個兩棲類，然後鳥類、哺乳類的聲音，他把那個生命在地球上的整個演化過程，整個透過他的哭聲，
呐喊过一遍。那因为他每次他喊出这些声音，旁边的小朋友都觉得好好玩啊，怎么会这样子啊？都在笑，怎么好神奇哦？然后妈妈就觉得这个孩子很棒，他连哭都可以带给大家笑容，所以就叫他取了一个小名叫阿哈古。哦，而且叫当伊就有小养小古啊，安尼哈。古说安尼亚本书其实他个谈哈，欣赏的讲故事啊，好像从这个生物的演化安尼过来。不过底度它就有生物科学的底度呢。啊，同时也讲，因为我这家看的时间，原来给天上出生的时间，究竟上是大翅鲸的声音。是。大翅鲸它个咁底系乜嘅乜嘅动物乜嘅成分呢？它个就做得去查一下。嗰個底度有青到青神奇，像我這個在看吼，我知道要了解一个故事，可能佢底度有很多它的叙事，也係講底度可能有的设定啊，當像你太敢知道，你看流星雨是不是一个很美的感觉？不过底度跟流星雨竟然跟喉咙痛有关系啊！是因为这个书在写他出生到6岁之间发生的不可思议的事情。那他从小妈妈就跟他说，你的上半身可以生病，但下半身不可以生病。啊？那有按那个？因为你生病的时候，你要自己跑到镇上去找医生，妈妈没有时间带他去医生去看医生，所以他就是从小生病他就自己跑到医院去。那他最常生的病就是喉咙扁桃腺发炎。那他第一次到医院去的时候，医生就说，一看，好奇怪啊，你昨天吃了什么东西啊？他就说，我昨天吃了杨桃。那医生说，怪不得杨桃切下来一片一片很像星星的样子，怪不得你的喉咙现在在下流星雨啊！哇，医生就很兴奋，赶紧打电话给那个天文台台长，说，那个流星要怎么采集啊？那博物馆馆长看，要不要顺便帮博物馆采几个流星？然后在两个馆长来之前呢，所有的医生护士都对着他的喉咙看着流星在许愿，这样所以就每一次他的喉咙扁桃腺发炎都会有不同的状况发生。像第二次他又是喉咙痛，又去看医生，医生一看，你昨天吃了什么？我吃了火龙果。吃了火龙果，可是很奇怪啊，为什么你的喉咙里面竟然是一个火山呢？他说我昨天晚上做了一个梦，梦到火山，那个梦从他的脑袋瓜就掉到他的扁桃腺，压在扁桃腺上面，然后就变成一个火山在喉咙里面在喷发。然后医生再看一看，哇，不得了，你这个火山还是意大利的火山，这个浓度1000度，这个赶快要降压。那怎么降压呢？赶紧打电话叫那个119来，119拿起那个喷管，怎么要喷？怎么喷小朋友的喉咙啊？怎么喷啊？根本没办法喷啊！那还好这个阿孝谷很聪明，要不然拿水枪，就大家赶紧去杂货店就买了水枪，所有的消防队员按顺序就拿水枪在他的喉咙砰砰砰砰降温，然后降完温之后，医生就跟他说你还要戴口罩哦，不然火山会飘出来，整个台湾岛都会雾霾很严重哦，所以他就戴着口罩。那基本上就是在描写他成长过程中的很多不可思议的一些故事这样子。哇，刚刚先生安尼讲哈，也真紧哈，结合到黑个小朋友你有这个扁桃腺发炎哈，可能是因为病毒感冒啊等等，各位你都在用了处理呢，他用一个幽默的方式，让小朋友好像化解他内心的这个紧张跟恐惧。不过又真紧哦，无论是流星雨啊，一种火山爆发啦，好，董春要还戴口罩，不要传染给别人，安尼黑冇。各位先生嘅底度呢，就有青岛嘅知识，老师在写作的时候。还没想二老安尼生活当中，我们有一些食衣住行的知识，你希望孩子可以透过很轻松、很幽默的方式可以接触到吗？其实这本书我反而是倒过来，比较开玩笑的说，知识就是限制。开了一个知识的玩笑。譬如说我这个阿孝谷，他在刚出生的时候，他其实是。人家7坐8爬，他是7天就会坐，8天就会爬。然后他看到猴子在蹦跳，他就会在那个森林中这样子攀爬。看到鸟在飞，他拍一拍，他就可以飞起来。然后飞到他的那个阿海伯的前面，阿海伯就敲一个脑袋瓜。阿孝谷，你知不知道你是人？你不是鸟人只能用2只脚在地上走路他说是这样子啊。当他知道这件事之后，他就他就掉下来了，他就再也不会飞了。所以我其实在写的时候是有点是要放开知识的框框因为知识是让我们认识这个世界但是这个世界比知识更大。
哎，如果说只知道知识，那你就会看不到这个世界啊。所以在这里面，虽然我也放了一点好像有点知识的东西在里面，但是更大的是希望说，透过这个地方去谈到一个想象力的世界去。哇，真的呢，不可思议，就本你想象唔到。刚才欣赏讲呢，知识它可以帮助我们来认识一个世界还能丰富，可是不要被局限了。因为应该想象力就得蛮耐用弹跳的方式，因为弹跳你永远不知道你碰到这个物体，你会变中用你会弹到哪里去。然后这是无限的空间呢，各位欣赏都得很用都得写出按神奇的故事呢。等下都转来来谈阿英故欣赏来分享哦。大家轉到福氣來咧，基本嘅嗬，安利落到咧兒童文學嘅世界地圖，咧阿英古啊，林世英先生啊，帶來佢嘅作品，頭先講到，哇先生，你又會寫咧很神奇嘅東西，很神奇嘅故事內容呢？先生嘅創作靈感係對哪位來嘅？聽說你有一位很特別的好朋友。哦，這個這是我很久的20多年的老朋友了，《國語日報》詞典，哈哈哈。我们小的时候是每一个家庭大概都有词典，但是我们小的时候用的是我爸爸的词典，那个词汇。那这个专门给小朋友使用的《国语日报》词典呢，对我们来讲是奢侈品，买不起啊。所以小的时候是知道有这个词典的存在，但是一直没有办法跟它有任何关系。所以到我后来出社会工作当编辑的时候，有一天我去逛商场，我就在茫茫书海中间看到一本《国语日报》词典，我说哇，这是我小的时候一直很想拥有，但是买不起的词典，我就很高兴的就把它给捧回去了。对，那我就好像把我一个童年的心愿给捧回来了。对，那这个词典里面呢，就有很多很多的词条啊，平常用不到，但是我在写《精灵制造机》的时候，有一天我就想到，我可以把这个字典，这个我心目中渴望很久的老朋友，跟我很喜欢的黑胶唱片做一个结合，来写作《精灵制造机》。譬如说，怎么样做结合？这个词典它给你怎么样的灵感呢？因为我在写《精灵制造机》这个书的时候呢，我是用A 加 B 等于 C 这样一个创意的公式来写的，就是名词加名词等于新鲜名词。譬如说女巫加贴纸等于女巫贴纸，你只要贴上去就变女巫了。哇！但是因为是女巫贴纸，时效1小时，这1小时之内你想做什么都可以，1小时之后它就不失效了。或者说是影印熊，哇，影印熊被影印出来的熊，那这故事可能就变成一个他要去寻找我是谁。我是谁把我影印出来的？那我的本尊在哪里呢？那如果说是比如金鱼列车，金鱼是一个词条，列车是一个词条，合在一块，金鱼列车，那金鱼的大眼睛就变成列车的灯哦。那金鱼的那个鳞片，一个鳞片一个鳞片就变成它的座位了嘛。那每个座位都可以坐不同的客人这样子。所以我觉得名词加名词会创造一个新鲜名词，很好玩。挺动神奇呢。是。那它如何跟黑胶做一个结合呢？那我就在想，词典里面有很多名词，那名词加名词变成新鲜名词，它必须让这里面的字典的名词呢互相交换重叠。那怎么样让它重叠呢？我就这样想说，这样子吧，我想一个方法，让这个《国语日报》词典可以跳起舞来。它一跳舞，里面的词条就会互相叠来叠去。互相碰来碰去，闪电碰沙漠，对闪电沙漠龙卷风碰到冰沙，龙卷风冰沙就是它就会产生很好玩的东西。但怎么样让这个词条产生一个想要跳舞的欲望呢？我想跳舞要配乐，那我正好有一个很久的长久的嗜好，就我很喜欢听黑胶唱片。那我想说，哇，听到很好的音乐，人就心情非常愉悦。那《国语日报》词典听到很好的音乐，它就会跳起舞来。所以我平常在写作的时候，我就是每天也都是在听黑胶唱片，所以我都是一边听音乐一边写作，从早上放黑胶就放到晚上睡觉前，才把它关掉。所以我就想说，那我可以把我生活中的这个生活的嗜好放到创作里面来，
所以我就把黑胶请出来了。哇塞，欣赏你懂不懂法？因为那本书底度就有下到精灵制造机哦，也就下到，你看这个就是黑胶，是，然后里面很多音符，刚刚结合这个不同的名词，它就会创造出很多的故事。各位底度没有做一个黑胶的播放的教学哦，我想看书的有看过书的你，可能小可有了解，包括里面有很多你喜爱的。不管是西洋的音乐啊、古典音乐啊、经典的唱片啊，还是先从呢，我们也准备的这个黑胶跟黑胶唱机，黑胶等会黑欣赏带来哦。老师，你今天手上这个是我们的经典中的经典，邓丽君小姐的作品。据说这是您在这个国中时期吗？没有，这是我已经高中大学了吧？高中了，大学了，这已经大学了这一张，1980几年的。它是您的最爱啊！它是我最贵的一张黑胶唱片啊，从香港捧回来的。哇！所以我们今天要教大家如何来播放黑胶。亚一个，你拿到黑胶，你要如何来认识它？黑胶呢，买回来的时候呢，第一件事要把这个黑胶唱片拿出来，因为它已经是很久的老古董了，所以拿出来的时候呢，可能必须要先用水把它洗一遍，因为它里面上面发霉了，有那个脏东西了，所以要先用水把它清洗完，然后晾干、阴干，阴干之后呢，就可以放到唱盘上来放唱片。那唱片因为它不是 CD， 它没办法那个随便就是很方便的找到曲目，但黑胶呢，它是用勾纹来区隔曲目啊。它里面每一首歌，它就会用一个勾纹来做区隔，所以我们把它放到唱盘上的时候呢，就可以看我们现在想要听哪一首歌啊。譬如说我们要听第2首，我就把唱针拿起来，然后对准第2个勾纹放下去。那这个对准的功夫呢，常常对不准，这是一个好玩的地方啊。好，就把它放下去。别好。不知君远近，触目凄凉多少门。哇，邓丽君小姐也在我们的摄影棚里面的哦。歌手欣赏，你跟他讲到，就是它的一个勾纹代表一首歌，它跟糖的黑胶，它其实就好像你感受到给东西留意美食节环境的感觉。那个空气的感觉，各位每一个乐器它的真实的声音哦，然后压哈糖 CD 是比较细致，甚至是有做一些数位的处理，某空用。所以老师你很喜欢那个真实感，对吗？对，因为可以看到那个唱盘在旋转，旋转中间声音就这样子播放出来了，那你会觉得好像你可以触摸到这个音乐那它的封面又是一个非常美的艺术的呈现所以有的时候它会有一些各种设计啊，所以我觉得一个黑胶就好像是一个艺术品一样，它让我们觉得音乐更真实，好像是一个好像就在我们心里面跟我们手上之间来回这样子。哇，古手先生，你在写文章的时间，在创作的时候，你透过你呀2个好朋友，一个是国语词典。一个黑胶，就按你不用青豆的灵感，然后你自己又很爱爬小山啦，跟朋友聚啦，带给你青豆的快乐。当你快乐的时候，就像您的座右铭，就是要快快乐乐、轻轻松松的玩，然后阅读，按你黑吗？是。嗰日下呢，你嚟做一個特別嘅事情，人家談到黑膠，嗰日等有準備哦，本雅言故來聽一下客家嘅音樂，你聽一下你感覺到，一個音樂本乜嘅感覺，有乜嘅線條呀，乜嘅色彩，它在跳着怎麼樣的舞，用顏色用畫筆來畫出來，好嗎？好，我們來畫，好吧？這個是我們另外一個，很好玩，大家都在吃課呢。好。哦，然後彈一個呢。八个时间，
其實出聽聽音樂嘅感覺。誒，這個也是嗎？快樂嘅歌，就是快樂的歌，哎，不一樣的感覺。哇，等下陣來俾大家看，係得到大把麥記呢。好誒，本體家可以哈，頭前家人談到用首歌曲嘛哈，我唔知先生乜嘅用啊，我先來公布開，我家談到第一首係抒情嘅歌曲，三月幾號，我做一首歌曲，強強柔柔，唔過超有情感，我係用按你嘅線條，我知道有風嘅感覺，沒有海洋嘅感覺。各位，我知道它有種清新的感覺。各位，我自家係喜歡安尼比較冷色系的，加一點黃色，有點小暖嘅感覺。我就知道有留白的部分蠻多的，因為我知道安尼輕有空間，輕有想象。好，我本來想到嘅人事會出係當初我去到太海順。我站在可能是已經站在這個蠻靠近海洋的地方，我企在一個所在，我就得看到一望無際的海洋，然後看到很多很多一波一波的，可能因為日頭照下來，海水會有可能有墨綠色，然後淺藍色、深藍色，一層一層嘅感覺，甚至有時候會有一點灰色。我知道係安樣嘅。我會想象係一種動遼闊嘅感覺，我想到研究我自家一三年來看開，很放鬆的感覺。各位，我會秘密要素歌曲，因為係我嘅三月幾風啦，哈。我知道，我本嘅新嘅名都吃菜嘅時間，自在的時刻，係。好，各位聽一首歌曲，還有拉丁的感覺，大家來唱一條快樂嘅歌，這是這首歌的名字。各位我自家呢，好，還睇到一個西班牙，我咪想想，我自家看到可能有燦爛的煙火，我連接到我自家去西班牙嘅世界，我真的就看到在那個古老的古蹟水道上，渡渡後放煙火在歡慶的時候，各位有很多很絢爛的場景，還有古蹟很繽紛，然後覺得很熱情，有得唱日頭安尼嘅感覺，有真的是有點嘉年華的感覺。好，也係兩個啦結合chung下，看起來唔知大家看點什麼。係也係我自家畫嘅，先生唔畫係乜嘅？棒哦，你畫得真好，我畫得好像小學生。哎，好可愛哦！我第一首歌聽到的，其實我就覺得是個彩色的風。很柔的風，很多種顏色，所以我就挑了粉紅色，挑了黃色，挑了藍色，很淡的顏色。那我覺得這個風好像是會吹到那個大自然裡面，所以上面後來補了一個山跟水這樣子。哇！然後還有飄一些那個花朵在這個風中上面這樣子飄蕩。那這個風的感覺會讓我想到那個我在那個池上稻田裡面騎單車的那種感覺，好像是騎在風裡面。哇，就好舒服哦，就好像那個風就覺得好，怎麼那麼療癒啊，那麼就是好溫柔，然後好舒暢這樣子。那第二首音樂一來，我覺得怎麼來了很強烈的聲音啊，好像突然間飛來了雄鷹這樣子，有什麼鳥飛來了這樣子，突然間這個很柔的風的畫面，突然間就那第一首歌我聽的時候，我就覺得若要取名字，我會取彩色的風，彩色的風。那第二首呢，我覺得那種快樂的感覺，我就會想到我來了，那種暢快的感覺，這樣。哎，先生，你用數歌曲，你這個圖其實結合得很好哎，因為董兄，你就好像一個大自然，是不是跟你愛爬山也有關係？愛聽音樂有嗎？因為那個歌，我就覺得就非常有那種
有那种大自然的召唤，那个风的召唤啊，是那个流水的召唤啊，云的召唤啊，哎呀，还有心的召唤。我觉得那个声音歌声很好听，很棒。歌声我唱的耶。哦，好棒，那有你安尼讲真个，是。故说安尼3月嘅风有踩到你嘅心肝。有。它今天变成彩色的风。是。哎，我知道安尼编奏一个新的灵感嘛吼，以后来下歌曲，也还老师你在创作的时候，也可以透过这样。我想黑胶真的带给您很多的灵感，有吗？啊，是快乐，对呀，愉悦，都快乐。我都跟他的巴图的世界，我觉得我们刚刚有一个共同点，就是有快乐，都有疗愈的感觉啊，是，很轻松，很舒服，好像可以让我们都放松，很自在安尼。是。哎呀，各位跟他用按度嘅色水来画图，按出来可以哈客家话。做得冇？我努力。我来教你，唔哈？好，我要準備。對，你看呢，東涌先生其實佢嘅作品底度哈，就有安尼神奇嘅設計哈。我們只念顏色，不念字哦。這是什麼？綠。你有沒有很聰明呢？好，綠色，我們客家會講槍色。槍色，哦，這是很古的用法呀。對，槍色。因為綠我們講綠色，可是我們其實講槍色。槍色。這個呢？紅。哎，對，紅色。紅色。紅當當嘅紅。這個呢？要給？紫色。嘿，我們會講。雕彩色，雕彩就是那个茄子，雕彩色。那现在也有人讲 Q 色，可是应该要讲雕彩色，系它五嘅讲法啦哈。高雅嘅黄色，黄色，黄色就是蛮开朗的，对不对？高雅嘅呢？蓝色。蓝色，其实蓝色讲起来哈，其实会拿绿色、强色会讲动冲，因为蓝绿哈。唔过迄讲强色，讲分唔出来，也还没有人讲蓝色。嘿，就是眼稳妥安尼嘅风色。我亚嘅呢？黄色。黄色也还有黄色咯。橙色。对，它就是橘色，对不对？哦，橘色。什么水果是橘色的？橘子。柑妹色。啊，我们讲柑妹色。我看不太清，紫色。不对，是吗？不要念字，不要念字，黑色。黑色。无色。是。无色，也有人念无色，我们讲无色有个唇齿音 V。好，来，老师考试了。太难了，我就应该倒过来。我考主持人，考绿塔比较对，因为我只找那个绿塔可以念。来，强色，红色，雕彩色，黄色，强色，也可以念蓝色，柑妹色。无色，耶！哇！阿姨姑，你客家话又进步了。是，谢谢。刚才很看，但像念安尼个色水，莫念假个诗哈，很多人在念的时候很多趣味性。东涌先生写个文字森林海，哇，那本书真灵动神奇呢！我在读的时候，我真的觉得趣味横生，用来讲，比如讲。到底这个文字的森林海要给大家怎么样浩瀚的宇宙呢？我迄讲一打开来哈，其中第一篇就有讲到，好，你觉得长颈鹿脖子很长，都带几分用的呢？当中第一篇，佢讲长颈鹿，佢真经讲进出虫，它的字也写得很长。真的如同长颈鹿，而且它的颜色就是这样。然后慢慢他说蚂蚁在看，哎呀，较大地位，它就再降低一点。各位，够较大地位，它又再低一点，再低一点。各位，它变成横的，因为它就可以闻到花香了。鸦雀会闻丝的力量。老师，你在设计的时候，其实你很有童心觉得好玩，很有意思因为我觉得中国文字实在是太有趣了。因为中国文字方方正正，很像积木嘛，这可以堆叠，我们积木可以排出很多图形，那再写图像诗就把它排成图像，我就觉得很好玩。
各位，你说这一本书其实它特别是用一个图像诗的方式，就按呢短短的方式，过呢它很有诗意。各位做不同的排列组合，本小朋友在读的时间，其实连大人在念都觉得学习很多。尤其哎看到亚个，比如说 OK， 这个山，一个山，好，它如果变成2个山，念什么字呢？啊，晓得，就会变成深。哇，东东哎都没看到哎哈，一个水变成3个水就变淼嘛，变4个水呢，好像水太多就变蔓延的蔓啊，念这样念，哦，各位爱知道真的收获非常多哎，好，我欣赏在周亚的时间，我觉得很有意思，因为你欣赏讲就是好玩嘛，可是其实这个好玩里面有非常多的巧思。老师，您在创作一本书的时候，您从构思到成品，大概需要花多久的时间？不一定哎，我写的书里面写最快的一本，大概1天半就写完了。那写最慢的一本，10几年到现在也还没写完。哇塞！所以每一本书长长短短，这个它的灵感的能量大小都不一样，所以完成时间都不一样。我讲的真的非常的皮肤，1天半夜半都在下一本书。那很短，换书。哇！对不起，是那个企鹅热气球。哦，小本的吗？对，桥梁书大概5000字吧。哦，还是很厉害。我其他最近线上面有新的书来推荐本大家，老师帮我们推荐一下最近的新书吧。我们今年刚刚出版的就是这一本国语日报出版的《小师傅大徒弟》。哎呀，到底谁大谁小呢？这里面有一个大和尚带着一个小和尚云游四海，但是师傅是这个小和尚，这个大和尚要叫小和尚师傅，小和尚要叫大和尚徒弟，但是一路上都是大和尚在教小和尚，小和尚什么都不懂，所以大和尚很奇怪，为什么我的太师傅要把这个小和尚当作我的师傅，叫我带着师傅云游四海呢？所以在这本书里面，我就把中国的传统的经典一些典故放进来啊，每一篇大家都有一点那个前人的智慧在里面。哇！透过他们大小和尚的两个穿插对话，把这些我觉得老祖宗很棒的一些智慧，一些很有趣的故事，然后带给小朋友。哇，透过根本嘅我发觉呢，先生真嘅係用心良苦。除了这个轻松快乐的阅读玩耍以外，我发觉先生对每一本书读读呢，本太讲认识文思嘅奥秘。好，它的有趣的地方，各位读会讲嘅懂多嘅知识跟常识，还有呢，有很多的历史典故。希望大家真嘅呢，您讲我们需要读万卷书哦，哈，才能继续走万里路嘛，哈。希望透过呢看书，透过阅读，可以增加大家无论是心灵、精神上的丰富，也带给大家生活当中懂得嘅奇妙哦。哇，今日再次感谢先生安之生，谢谢丽塔。今日非常欢喜啊！林思颖先生阿英姑来到节目当中同大家分享佢嘅创作啊，相信大家可能唔讲烟草冇做得去看书哦，哈！再次感謝大家今本日嘅收看，等下記得聽林先生繼續嚟做運動了。